现在是夜里1点，又是跟大家聊天的时候了。那个，我不是说这个实在不行可以要饭去吗？然后就有朋友就问说，你老说你都准备好碗了，你让我们看看你要饭的那个碗，就这个。准备了俩，怎么样？能要着饭吧？在要饭的里面，应该是碗最好的。做这个碗的呢，是我的一个朋友，叫邢良坤，天天骂骂咧咧的。这人很聪明，自学成才啊！烧的这个碗多漂亮，你看啊，非常漂亮。然后已经得了20多个发明创造的这个证书。大家知道就是发明的这个专利哈，非常难得。实用新型很容易，这碗都是圆的，你那是方的，你可能就能拿一个实用新型的这个专利。但是创造发明的专利非常难，它有20多个还是30多个，反正我每次见他，他就说这诺贝尔奖应该给我，这为什么不给我啊？他说他烧的这个碗哈，要是世界上的大博物馆要，他就可以这个无偿的给；要是省级的博物馆要，他就可以卖给他们；要是县级的，这个砸碎了也不给。反正这些匠人吧，都特别有性格，非常有意思啊。但是我觉得这是有真本事的人，这是烧碗的人，是吧？我们最近说的老是雕盘的人，不是一个职业。这个雕盘呢，它确实技术难度比较高。你想想，左一个盘子，右一个盘子，你都得稳稳的把它雕好，哪那么容易啊？昨天我看这个雕盘就失误了。这个美国不是说要禁止共产党员和家属和共产党员的家属去美国吗？要取消他们的签证什么的啊？这雕盘就说这2亿多人呢，就是共产党员和他们的家属2亿多人是普通人，你这个跟那个腐败什么的，他说没有关系。你看雕歪了吧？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些基层的党员不贪腐，高层的才贪腐呢。你说这不应该拽回去打一顿呢啊？但是这个雕盘嘛，他总有雕失误的时候啊。我就喜欢看他雕盘，因为这是个乐子啊。就像你买了票看这个什么赛马、赛狗啊，就好像是这样的。这是个生活的乐趣啊。最近呢，关于这个什么科研哈，这好多事儿。就是有俩小孩，一个是搞这个防肠癌的啊，关于基因敲除的啊，这么一个论文啊。小孩还有一个小孩是写诗啊，贼能写啊，一天就能写几百首还是上千首，反正我一看那个数就懵了，然后就很快就被揭穿了啊。第二个还现在嘴还硬着呢，说他就是能写那么多。第一个呢，就是那个这个研究怎么治疗这个大肠癌症的这个是他爹参与了，他爹是这个昆明的这个动物研究所搞这个研究的。然后他爹道了个歉，那叫一个不真诚，就是史上最不真诚的道歉。反正中国这样的科研人员很多啊，一点都不新鲜。我们以前对这些科研人员呀什么的这些因为我们小的时候受教育就是陈景润啊、华罗庚
啊，都是这样的人。李四光啊，没听说过烂人，直到跟这个转基因这个利益集团斗争的时候，才发现哇，这个里面这个烂人怎么这么多呀啊！比如这个北大的这个校长叫许志宏啊，许志宏。这许志宏也是一个研究这个转基因的一个专家，他居然说转基因就是杂交，就公开这么说。等到后来我们就是说要把他这个截下来，要驳他啊，发现这个都没了，偷偷的都删掉了。就这么个水平，还是个专门的研究者。另外一个是个业余的，就是中国农业大学的校长，他叫柯炳生，这是个业余的，我也不知道他学什么的。他在他们学校的那个什么学生会上啊，什么学校大会上点名批评我，说我说这个转基因有问题是不对的。他的这个根据是什么哈？说美国是一个法律那么发达的地方，如果转基因有问题早被告了。他说没有人告，他就证明这个转基因没有问题。你看他这脑子也挺好。那我说那咱们就辩论一个呗。然后我说就到你们农业大学去辩论，在你的舞台上辩论。因为当时我觉得这个输不输不丢人，对吧？而且农业大学有那么多职业的教授，还有学这个专业的学生，我一个学新闻的到那儿去跟你辩论，这个我脑子里没有输赢的那个想法，我觉得可能通过辩论是能把这个事儿弄得更清楚。你猜怎么着？他不敢，哇，这一下让我看不起了。还校长呢，就你连这份勇气都没有，或者说他在这方面的知识还真不如我，所以他就不敢。现在呢，这个美国告这个孟山都集团啊，现在被这个杜邦先锋买了，告他的官司全赢了，现在有几千个官司还排着队在打呢。所以这个柯炳生，我觉得他现在应该知道转基因有问题了，因为跟他预料的一样，这个打官司了啊。他作为农业大学的校长，他认为只要打官司，这个东西就会有问题啊。如果不打官司，就没有问题。这就是我说了俩中国的校长啊，这就是这个校长的水平。然后呢，这两天还有一件事让我看了哭笑不得，好好玩，就是这个范志毅、刘建宏、黄健翔，就这踢足球的和解说足球的，就是热爱足球的一帮人吧，跟人争起来了，跟这个北大的教授、什么清华的什么争起来了，争的这个无非就是说足球臭还是别的更臭，就是这样啊。这个足球臭好像在中国这儿是共识，大家都认为是这个足球臭。而且足球，我个人觉得哈，这个足协包括足球队还挺好的。为什么呀？他们不行，他们让人挤的。你看那春晚的小品里，什么说相声里，想不出这个包袱来，就拿足协打个岔。你拿农业部打个岔试试，他马上就给你急了啊！你拿科协打个岔都不行啊，科协啊。但是更可笑的是什么哈？更可笑的是，这些人可能还在拿教育，或者说拿科研，在跟中国足球比，觉得他们更好、更牛，是吧？我认为这个非常有趣。中国哈，哪个部门啊，农业也好，工业也好，你拿出你这个部门，单拿出来去跟中国足球比，都有得一拼，真的，全都有得一拼啊。
北大、清华的北大校长都那样，咱就不说北大了啊。我觉得我们现在嘴里说的北大，可能是蔡元培啊，蔡元培那个时候的北大啊，不是这个，不是谁当校长，我们都觉得那是个北大啊，都觉得值得尊重和向往。不是，我们看那些教授也是啊，我们看单个的教授，比如说北大的贺卫方教授啊，那我们就是非常尊重的。那并不意味着北大的每个教授我们都尊重，对吧？北大也有雕盘的教授啊，就职业就是雕盘的教授，这就让人看不起啊。也不说丢北大的人吧，可能北大也不在乎有你这么个人啊。北大也有跪舔的校长啊，北大也有五毛的学生啊。这从这个角度来讲，你并不比中国足球强多少啊。贺老总说过一句话，他说：“国运兴，球运兴。”就是你这国家方方面面都好，你这个球才能上去。这个咱也不敢拿这个再引申啊，但是反正总是有点道理。你比如说，你基础的这个足球教育啊什么，你这些要普及好，你才可能涌现这个越来越多的好的那些这个球员，是吧？现在各个部门都糊弄。这个足协也好，科协也好，这个教育也好，各有各的腐败，各有各的一条龙腐败，所以就不要互相的看不上了，难兄难弟啊，这一起凑合着撑着过日子吧，就不要比谁更臭，谁更腐败了。我现在发布声明的这个账号叫崔永元的这个账号，这个才是我本人的账号，其他的都是仿冒的、假冒的。